从10岁的时候起，我就一直在拼一个打碎的花瓶，因为我知道，只要把这个花瓶拼完整，我就可以拼凑出我10岁以前的记忆，一个完整的童年。我叫金山，我10岁那年被曹帮的金老大捡回家，我11岁娶了金老大的傻女儿金如意，我20岁的时候金老大被仇家杀害，我继承了他的家业并来到上海闯荡，再后来我变成了一个成功的商人。那么以前呢？我10岁以前，局，华人董事，上海药业大王，上海滩帮会老大和一的干儿子，我的主子。我告诉你，我以前是谁？这话已经问了很多遍了。自从您踏入金家的门，我就不知道您以前的身份。今天是何爷的60大寿，您再不去就来不及了。新昌的这笔款子已经打过来了，只是这药价1天3涨，您看我们还要不要给他们？对了，还有一件事儿，杜森这小子这两天打电话过来说要批发奎宁，药价压得比市面还要低。闸北仓库已经改造完成，我正准备把进口药给转进去。放心，我叫的全部是外边的人，还有我们那艘船已经改造完成了。少爷，别哭，不哭了啊！乖，不哭啊！不哭啊！那先生，金宝，怎么了？小马彪子他们的。哦，先生，你看，金宝，我跟你说多少回了，不能再咬张妈了。啊，棒棒糖，爸爸今天就给你买回来，好不好？不哭了。那爸爸现在出去，跟爸爸再见。爸爸再见。爸爸。是傻子，我也会变成傻子的。先生，我张妈，我儿子不听话，你可以骂他。我要再听见。再见，爸爸。大华银行陈董事长到。
架可是越来越大了啊！我要的那批闺女，我都说了多少天了，你倒是也不给一个回音呢？闺女现在运都运不进来，你要那么多，我哪给你找去？金山的，我说这个忙你得帮我，你要是不帮的话，我这半摊的生意起码就给毁了，我毁了就等于帮里的生意毁了大半，这对你有什么好处呢？我就知道你得拿这句话压我。好，我帮你找，但找过来那么多啊，那可得说定了啊，你可不能糊弄。长官金井次郎到。何爷，何爷，你看见了吗？这里是法租界，我想金井先生，你好像找错了地方吧？啊。叫何大伯出来！混蛋，何爷的名讳是你随便叫的吗？八哥，他妈的，你以为老子没有枪啊？啊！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我们是给何爷祝寿来的，二位却要动刀动枪，这岂不冲了何爷的大喜？哼，鄙人金井次郎。新官上任，特来拜见。何爷不会连这点面子都不给吧？我们既然来了，总不能白跑一趟。就有劳你把何爷请出来吧。我是何爷的大弟子，有什么事情就和我说啊。都说何爷老当益壮，事必躬亲，帮内的事恐怕还轮不到别人替他做主。金井先生，相约而至叫朋友，不请自到叫不速之客。您今天来本来就没打招呼，再擅自登堂入室，说句玩笑话，在我们中国管这叫强盗。说得好，说得好。皇天厚土，道义非道。既然何爷不肯见在下，我想自有他不见的道理。阁下怎么称呼？我叫金山。那好，金先生，请通报何爷。目前上海的焦灼状况，很快会有所改变。皇军很看重何爷的声望，希望由他出面来主持大局。好。去你妈的小日本！金山，你来一下。哎，金山啊，谢谢你刚才在日本人面前替我挡了架。干爹，我看那个日本人不会就这么作罢吧？来，尝尝我做的叫花鸡啊。干爹，哎。有事儿吧？这，金山啊，今天日本人来，就算是给咱们敲了一个警钟。我感觉这时局要变。我呢，岁数也大了，没有精力应付这些日本人。我觉得现在是时候让你接我的班了。我是商人，您那位我做不了。
不是，你怎么知道？哎，杜森一直想做您的位子。嗯，但杜森不行，草包一个。其实呢，你心里知道我对你多器重，我也知道你担心的是我。金山啊，你看这个叫花鸡这么好吃，因为它外边包了一层泥。咱们对付日本人，咱们怎么就不能给自己也包上这么一层泥呢？啊，干爹，这只鸡好吃那是你做的好，换了我不行。好吃你就吃啊，这只鸡全是你的。诸位诸位，今天的新闻大家都知道了吧？什么新闻？日本人已经向英美宣战了，上海进入战时状态。既然是战时状态呢，有些物品就不能流通了啊。这是日本人开列的一些军管物品的清单，我这也是代人行事，大家多多包涵。还有谁没来？是金老板还没到会。怎么还没来？还不来？这种时候还端什么架？哎，就是。刘老，你好啊！你刘老在大日本皇军面前都没架子端，我要再摆架，那不是不给刘老面子？好了，请诸位啊，仔细的看看手里的这张清单。刘老，这些物品怎么个管法？啊，凡是跟军需产品有关的物资，都不得私自买卖交易，只有通过日军的特别许可，才能流通啊！哎，这不是断了我们财路了吗？完了，我的厂自销完了。诸位安静，诸位安静。我想，日本人这么做，也是有他们的道理的。那您就把道理说清楚。日本人说了，会有一些特别的补助，不会饿死大家。啊，补助管什么？所以在座的各位，都得感谢日本人赏了我们口饭吃。金老板，别怪我没提醒你。在这些军管的物资当中，日本人最敏感的就是药品。你是上海的药品大王，别没事儿自己往枪口上面撞。刘老，贵姓啊？什么意思？在座的诸位都有责任在适当的时间像我这样提醒刘老，省得你忘了祖上的姓氏。金先生严重了。东亚共荣，同文同种，难道一个姓氏对中国人来说有那么重要？据在下所知，贵国五代以后，萧氏获罪，举家南迁，改而姓姜。可见你们中国人的姓也是可以改来改去的。金先生祖上也姓金。开句玩笑，别介意。请各位谨记禁令，不得违反。想必大家不想给自己找麻烦吧？散会。走吧，啊，对了，刘会长，金井上司让你等一下。上海现在的局面过于混乱，皇军颁布的军管条令
也是不得已而为之，但底下已是一片反对之声。不过我看刘先生倒是识时务者，所以我有意请你出任上海特勤处处长，来协助皇军管辖市场局面。这恐怕不太合适吧。刘某年事已高，怕难以担此重任啊。再说我这么多年在商界向来是以清流自居，从未想过要踏入政界呀。这生意场也是和政界相连的，如果刘会长一味想着玉碎瓦全，这生意恐怕也是难做的。找死啊，老瘪三，滚！滚！登记的肯定是假名字，带上你的人，给我每个房间挨个搜一遍。是。怎么样？看起来怎么样？帅，像个上海滩大老板的样子。真是好酒啊！没想到上海滩还能买到这么好的女儿红。老叔，这里什么买不到？要不然怎么叫大上海呢？老叔，你别喝太多了，喝多了犯糊涂。哎呦，没事儿，你罗叔啊，是越喝越清醒，脑子好使着呢。好吧，好吧，那你休息，我们去找那个不讲信义的金老板。哎，你们等一下。罗叔，我们是去谈生意的，不用。还是带上，外面现在小鬼子很多，你们又不熟悉。放心吧，我们会很小心的，好吗？老先生，你还认识我？王祖良，你没死？带走。老爷，服务生说了，他们一共有三个人。
但只够买这批药的三分之一的。长那么高了，你可不能不守信用啊。我怎么不守信用了？你回去查一下合同，合同上写着看市论价，我可以不发给你药。要问姑娘真姓名呀，她呀叫做方知娘。晚风凉，野花香，谁人放上放到大天亮？早夜放那个晚夜放，到底放了几斤它有几两？要问姑娘真姓名。诸位达官贵人、名媛淑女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新人，他见多识广，艺高胆大，江湖人称小铜钱。给那个小孩送点点心。小铜钱，你可真是一跤摔到青云里啊，连上海药品大亨都来给你捧场，还给你送来这么多好吃的点心。哼，又不是什么稀罕东西，哎，你要吃你们就拿去吃吧。哪位是小铜钱？我叫金山。金先生，你有什么话就说吧。啊，我想问你那首童谣你哪儿学来的？你哪儿人？我只想问你那首童谣你哪儿听来的？我忘了。你个小兔子，你怎么不识抬举呢？对不起，金先生，你也没必要这样。我在江湖上混惯了，我知道有人想抬我的时候就是想摔我。想谁人放沙放到大天亮？早夜放那个晚夜放，到底放了几斤它有几两？那你们是从哪儿听来的？从来怎么会唱这首歌？说，那两个人到底是谁？去哪儿了？说呀，你说不说？说不说？啊？去哪儿了？到底是谁？说，说不说你？过来。老罗啊。你这又是何苦呢？都这么大岁数，你越是不说，我就越是好奇。
我再问你一遍，这两个人是谁？他们是干什么的？我告诉你们，我金山在上海滩混不是一天两天了，你们想清楚，小心开场容易收场难。你给我少说废话。金老板，容许我自我介绍，我是国军新昌营地团长荣达标。荣团长，那我失敬了。金老板，我知道你手上有一批药，刚好我也正需要这批药。周副官应该跟你说过，你这批药我买定了。那他也应该跟你说过吧，你们答应给我的价格我连本金都收不回来。价钱不是问题，我提高10%的价钱行了吧？日本人前两天刚开了会，如果走漏了风声，知道我把药卖给你们，我要掉脑袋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你不卖给我也有可能会掉脑袋？荣团长，你就算今天在这儿杀了我，你也拿不着这批药。金老板，你误会了，我是说，如果我们不把日本人赶出去，只要你是个有血性的中国人，你早晚都会要掉脑袋。跟你说句心里话吧，我这批药啊，不卖给国军，也卖给共军，谁打日本人我卖给谁。但是得找到合适的时间和适当的办法，否则不是钱不钱的问题，你就算拿着这批药，你怎么送出上海啊？这也就是我为什么要来找你。今天在上海，除了金老板，谁还有这个能力？我觉得荣团长不像个武夫，说起话来倒像政客。我喜欢你给我戴的这顶高帽子。我金山说话算话，这批药我卖。一言为定。这就对了。来，老罗，你请坐。耍我吧！我现在命都在你手里，哪儿还敢呀？你要是不信，我带你去。刑警长官，这里是法国总会，上海的夜生活你可以在这里尽收眼底。我自己进去。你让车走远。嗨，大家上车。金先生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我来领略领略夜上海的风情，没想到还能碰上金先生。这位是？啊，这是我的一个老朋友荣先生。
龙先生，这是龙先生。幸会，幸会。幸会。这位荣先生不太像是个做生意的，不知是从事哪行的呀？我是外科医生。哦，医生，好，治病救人。不知道先生是从哪儿学的外科医术啊？日本医术世界一流，当然是日本。那就更有缘分了。あなたは日本の印象はどうですか？日本には綺麗な桜と富士山があります。又来一位留过洋的小姐。这位小姐也是学医的。金井先生，你好像对别人的事情都很感兴趣。我只是对这位新朋友有点好奇。好了，你们尽兴吧，我就不打搅了。刚才跟你说话的是日本特高科最高长官金井次郎，从日本回来的荣医生。谢谢。我只是看不惯日本人那种咄咄逼人的样子。刚才我还没有自我介绍完，你就走掉了。你好，我叫肖美智，《吉林时报》的记者。你好，我是荣达标。进去了，不就让别人看见我了吗？进来，说，你的同伙在哪儿？说呀！我不来活着，我不来没死，我不来活着，我不来没死，我。别车，咱们走。阿丽，老爷，怎么回事？他逃跑，被我打死了。打死了？死人呢？人刚刚还在，现在怎么不在了？罗叔，坚持住，没事的。刘会长也在这儿。金井先生，我实话跟你说，刚才我们发现了一个抗日分子，我跟我的手下追踪他来到了这儿，他跟我手下发生了冲突。如此人心人爱，除恶务尽。看来刘会长对两国的友好关系也是心向往之。是是是。金井先生，您看我是不是可以？金先生，稍安勿躁。出了这样的事情，为了维持租界的治安，总该查个明白。这么个巴掌大的地方，难道就查不出个所以然？这查人还是查尸？刘会长，就交给你了。这
特勤处长的位置非刘会长莫属。你们今天晚上全听刘会长的调遣，就是掘地三尺也要给大家一个交代。给我坐。打开。走。想起那首童谣的叔叔给我打个电话啊。哼，等英雄高兴了再说。我都快神经衰弱了，你信佛有什么用啊？啊，佛保佑你什么了？保佑你夜夜里晚上做噩梦是不是？血是止住了，但是子弹还没有拿出来。我看我们一定得找个医生来。青青的口头答应，今天就帮我们找一个大夫，先把子弹取出来。团长，你一夜没睡吧？罗叔这个样子，我怎么睡得着呢？你说。昨晚罗叔说的那句话到底什么意思？以前我告诉过你，我们家遭过难，杀害我们全家的人名字叫黄福良，就是罗叔喊的那个名字。可是罗叔曾经告诉我，他是你父亲的副官，杀王福良是他亲手开枪报的仇。可是昨晚罗叔中枪前为什么那么说呢？难道杀害我父母和两个弟弟的凶手还活着？班长，我看这个金山呢。这个是什么？令公子怎么会在府上捡到这子弹头呢？东门啊，
说。